哎呦我的妈！接着奏乐，接着舞。哎呦我的妈！是的，看着我的天罡流水拳！哎呦我的妈！我这边铁球啊，有好嘞。做一个，哎呦 ，OK， 做两个，哎呦，闭眼睛必须得闭眼睛，不带睁眼睛的。包你，肯定闭。人都说闭眼睛做不了气球啊，我就这么理。做。为什么说男人的手不能伸得太长？那天我在田径比赛中遥遥领先，可是那个撑杆跳大哥不知道怎么弄了一个九节鞭过来，关键是这个九节鞭直接挂在了我的脚上，就让我从第一变成了第三。妄想体育让你伤不停。有人。人东二脉已打通。面对疾风吧！小朋友，你是不是很多梦？晚上好。我爸洗头，什么也不用，刷子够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咦，
自信，指引着我前行。你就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老板，好了，看一下怎么样？这个发型还满意吗？
下。小蒙圈子，头啊疼不疼？啊，蒙圈了。你赶紧给我躲下去，这个多疼啊！